近期，一70岁大姨痴迷直播间买古玩珠宝，而这些珠宝古玩承诺以几十万几百万回收，还每个月给养老金，因为这些主播做慈善，有的因为离婚规避分财产，先在买家手里保管养着。其中一主播在介绍一款售价为 52.1 元的手串时，主播起初承诺未来以5万元回收，但过了一会又改口称愿意每月给3000元，直到总额达到100万元为止。大姨已经花费数千元买了些瓶瓶罐罐和手串，期待着主播上门回收给百万资金发财。每天观看好几个同类主播沉迷其中，甚至开始向周边亲戚挨个借钱下单，儿女们劝也劝不住。经过多日调查发现，这些承诺回收的古玩珠宝主播或是一个团伙，通过编排各种悲惨剧情，甚至在粉丝前自称儿子博取同情，然后许诺高额回报，宣称治病，以及各种魔术表演骗取粉丝信任，诱导粉丝们下单，而被忽悠的多是老年人。